马来西亚遭逢严重的水患灾情，邻国新加坡的慈济人启动了劝募行动，将为期一个月的时间。而在开始之前，慈济新加坡分会举办了募款说明会，也动员了大约250位的志工一起来制作爱心箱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会立刻启动这个募金募款，我们为期一个月。新加坡及马来西亚慈济人与正言上人视讯连线。慈济新加坡分会将为马来西亚30年来最严重的水患启动募金募款活动。十方来关怀，何况是邻近的国家，你这样的投入呢，很令人赞叹。要18岁走上街头进行劝募，志工要先办场说明会，讲解团队默契和新加坡募款的限制，也透过各种管道来汇集新加坡人的爱心。除了上街头募款以外呢，去募爱心，我们也是随时劝募卡，再来就是有定点，就是在我们的置业体里面设爱心箱。你的开口一年到七年的时候，你拉过来，你的脸也是脸到完。有近250位的志工齐聚在静思堂制作200个劝募箱，许多在新加坡工作或读书的马来西亚籍志工特地来奉献自己的力量。虽然我们身不在马来西亚，但是我们也是希望可以在这里出一份力，这样子啦。中文名、英文名、IC、联络号码、日期、签名、时间。核对身份证，证实为慈济志工身份，才能够领取劝募箱。严谨的登记及回收的程序，只希望每份善款都能送达受灾乡亲的手中，帮助他们早日重建家园。大爱新闻新加坡综合报道。